我们这个单元来介绍癌肿瘤。这个题目也正是为什么研发延时病人。那现在癌肿瘤在我们公布最新公布是疾病死亡第几名啊？第一名。那我们来看看肿瘤真的是那么可怕吗？ 万一真的你们得到肿瘤，你们会不会害怕？不会的举手，我看一下。哇，这么多人不害怕，那会害怕的举手，我看一下。哦，也不少人哦。好，那要讲这个内容之前，我还是想先放一下，在5、6年前那个西雅图，我跟一个同样得癌肿瘤患者的对话。 子宫癌案例，有没有在座不怕癌症的？有，不害怕癌症的也有。哦，真的，你们不怕得到癌症是吧？我已经得过了。哦，不错，不怕哦，癌症不可怕，你得过几年了？46年了。哇！哦，你有癌症46年啊？哦，那你能不能来跟大家讲为什么你不怕癌症？ 很高兴，不是啊，我是29岁的时候得过这个子宫癌，哦，那时候医生说我只有6个月的命，因为我是当老师的，那我就好吧，那6个月我尽力了，刚好暑假我就去玩了6个月，结果回来以后呢，没事，那就过了2年。 又更没事，我是当时吃了一点他化疗吃那个药片而已，没有吃什么药，但是呢，从此以后我觉得我这个是，我活下来是多余的，所以我很快乐。我现在是在我们华州的华人防癌协会里边当理事。哦，就是因为用我自己的例子，我也看到很多癌友。 并不像人家说的那么可怕，他们都活过来了。哦，这里也有啊，那慧芳啊，他也是很精神活的，都他们都去跳舞啊、唱歌啊，现在活得很快乐，所以我觉得不活。哦，你是走过来的。哎呀，这太好了，那这一段可以转播吗？不需要了，我现在78岁。哦，我觉得哦。 你竟然是在防癌协会，就是有责任用你的生命告诉其他癌症的人，叫他们怎么像你一样活出来。所以你应该是一个活教材，更应该播。所以我帮你播，但如果你觉得你的脸没有长得我帅，没关系，还像马赛克也就罢了。但是如果你有自信，因为人说实在，一生能够贡献给这人类的不多。 我一直在觉得，所以我到这个年龄，常常有一种感觉，我现在不是要拥有些什么，而是我在走的时候，我能留给后一代些什么。重点在这，啊，这真的是我的心声。如果你们要问我，我真的，所以如果你能够用你的生命给后代一些启发，让他们知道，癌症不可怕，可以活得更久。 如果我今天不把你这一段转播，是你的损失哎、欸，是啊，你要晓得啊，我是在帮你，你是在防癌协会，我是在帮你推广哎、欸，是啊，那你怎么会拒绝我？怎么舍得拒绝我？是吧？所以可以不可以播？可以哈、哦，要不要马赛克？不用哈、哦，对啊，本来就不要，我从来也没有人叫我叫他们访问我，把我马赛克。 我从来没有哦，我真的告诉你一件事哈，你们刚才讲那个免疫啊，我就是不知道是不是因为自己思想开放，我从来不打防疫针。哦，我在大陆的时候好多感冒了，我的同事到处都感冒了，我说我就是不会感冒，我就没有感冒，因为我比较喜欢运动，我喜欢游泳，我游泳游得很好。 哦，所以我感觉我自己有抵抗力。
我肺活量很好，我体力也很好，所以我从来来到美国以后，人家叫打防疫针我都不打，我也没有感冒的，我真的很佩服你的那套理论，我也是到处跟要人家说吃姜。喝脏水哦，真的，我不认识你啊，但是我自己有这个体会，是啊，有时流鼻水就喝姜汤，喝脏水，他们都原来我们是同路人，相见恨晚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，哇，谢谢你的见证，哇，他是用生命来见证的，他还是牧师啊，教的。交际舞的老师哦，是啊，我要说的那些。那以后你教我，我跟你舞一曲。反正我滑得很快活就是了。我喜欢打篮球，喜欢游泳，还教跳那个 ballroom dance， 就是那个交谊舞。现在很多西雅图的那个老的、年轻的都认识我。主要是因为我觉得自己应该快乐一点，所以我学会很多东西。我还教中国结，还教得很好。哇，斗才斗艺啊！哇，对啊，人就是要像你这样活啊！哇，你这个见证很有力啊！啊，感谢你，感谢你分享你的见证。没有没有没有啊！我一定要做这个志工，我要学了以后马上就要帮我们一个老人家做这个，他要进医院割这个骨刺。哦，我刚刚还跟那位老师联络了，就要带他来，星期六要带他来。对对对，我学会了，我还帮他。哇，你看哦，你已经几岁了？你说78还要帮助人哦，有没有听到？有。哇，这个不简单啊！我跟你学，我跟你学。啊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，哇，这生命活得有光有热。刚刚还在说，这个西雅图的，我们里面说还跟他最近打过电话，所以可以确定他现在活得还很好。不简单啦，50几年啦，好，那看了这个患者，大家还会紧张吗？对癌肿瘤是不是有另外的看法呢？你看西医说他只能活半年，结果他活了50几年呢。所以西医的一些说法，你们看了这个影片应该心里有个底，好像癌不是这样哦。那我们直接来看内容吧。每个人都有癌细胞，这已是公认的常识。癌细胞既然本有，未被检查出，又有何喜？既然本有，被检查出了，又有何惧？既然本有，为何还要检查？如果说癌细胞是要命的，又是本来具有，那么我们是如何活过来的？可见生死与癌细胞的有无无关。这一段应该大家都看得懂了，我也相信大家都承认自己有癌细胞，那既然都承认有了，但是很多人就是好奇还要去检查，那检查出来又怎么样？检查出来你是难过还是个高兴？我就想问你，高兴啊，检查出来很高兴啊，就可以好好活了是吧？但是你是例外的，一般检查出来反而大家都是难过的多了，但不管你有没有检查出来，其实从另外一个角度你都承认有了，那检查出来又怎么样？不检查出来又怎么样？不就好好活吗？就像他说的就是这么一回事。但人就是谁越害怕越想检查，而越想检查反而越掉入那个陷阱，这是矛盾的。那如果癌这么可怕，我们就直接来谈癌那么可怕，但很多得有癌细胞的，他与生俱来，你们都承认了，你们也活到这一把年龄了，我看你们也没有什么用功，日常生活有什么特别养生之道？那看你们能活到这把年龄，就可以确定一件，就是癌细胞根本不可怕。我想问你们，有没有人天天运动的？
有的举手，天天哦，哎呦，但举手的你们也看得到，寥寥无几。我也是算天天运动，啊，那你看哦，这么他们只有少数几个人举手，那大部分人都没有天天运动，还能活到这一把年龄，那就有一点太不公平了。我是那么认真活才活到这把年龄的，啊，可以想见，即便有癌细胞又怎么样？你们也是轻松这样活过来，从这个看你们就知道，这个癌细胞跟生死无关的。那这样能不能解除你们的担心呢？不可能，因为现在西医说癌就是死亡第一名，大家都知道，然后闻癌色变，这已经是大家的一个共识。那你们担心的是什么？应该不是癌细胞，你们是担心它以后长成癌肿瘤啊，那这个是才是你们担心。好，我们来看下一段吧。那么是不是癌细胞去生成癌肿瘤之后就会威胁到生命？如果会，为何有人得癌肿瘤却至死都不发病？既然都不发病，怎么还会死人？可见生死与癌肿瘤的有无无关。但是真的癌肿瘤那么可怕了吗？如果可怕，那为什么很多人得了癌肿瘤，有人得了癌肿瘤他至死都不发病？既然不发病，跟生死更无关了，你们有没有看过这样的人？有的举手我看一下，没有看过的举手我看一下。好，刚刚西雅图那一个算不算人？算啊。那他得癌肿瘤有没有发病？没有啊，他没有啊。他说只要感觉怪怪的，他就赶紧喝姜汤，有没有？他也不打什么疫苗什么，可见他都没有发病啊，他活得很踏实啊。所以得癌肿瘤根本不会发病，跟疾病也无关。那这么说来，他又活了那么一大把年龄，跟生死更无关了。可见癌肿瘤与生死有没有关？没有嘛，从这个案例就可以看得出来。而且他已经被西医宣判怎么样？只能活六个月。一般会被西医宣判只能活六个月，一般都已经转移了，也就是我们说的癌末患者。那你看他到处都是癌，也不怎么样，可见真的肿瘤没有什么那么可怕的。那肿瘤没有那么可以让大家害怕，为什么大家还是担心？我即便这样跟各位说，你们还是害怕。因为每次我讲完这，很多人就问我，哎呀，我不是害怕肿瘤，是害怕医生告诉我们，如果不处理，癌肿瘤会怎么样？会长得很快，那就要命了。好，我们再来看下一段。如果不死是因癌肿瘤长得不够大，可是有人癌肿瘤都长到二三十公分大了，为什么还活着？而且也没有证据说要长到多大就必然会死。可见生死与癌肿瘤大小无关。这个也很容易举例。我们刚放一个大脖子，那个肿瘤就够大了吧？那个比二三十公分还要大，但它也不会死，所以跟生死是无关，大小也跟生死无关。如果有关，我们反问医学，到底几公分会死人？西医有没有答案？事实上没有答案，他们只是拿。哎呀，你不处理会怎么样怎么样，也就果生果的问题来让患者害怕而已。好，所以这个也不是担心的问题。那医学界告诉我们另外一个，就是转移一定会死，就像我太太，哦，你太太已经转移，她必死无疑，她的寿命只顶多就是一到两年，那如果不化疗半年。而这一句话我以为只是我太太这样的案例，但最后我一路研究癌症的发现，哦，原来癌末患者西医讲的话通通大致都是这样，哦，原来他们已经被训练成这样来跟患者讲话的，所以大家也不需要太在意啊。其实转移根本也不会死人。我们来看下一段。如果不死是因癌肿瘤长得不够多，可是有人体检时
癌肿瘤已转移多处，为什么还活着？而且也没有证据说转移范围要多大就必然会死，可见生死与癌肿瘤多寡无关。这十年来我看过无数的癌，那在早期重病咨询的时候，很多癌末患者来，我就问他们，你怎么知道你最后是得癌末？我说我人本来是健健康康的，那因为台湾的医疗服务太好了，年纪大了他们就寄来通知说免费检查。就像我最近前不久也接到他们的关心，说我年纪够大了可以去检查什么大肠癌免费的，然后还会给我什么一个费用100块还是怎么样啊，好像福利还不错。如果你们听到了，你们会不会去检查？肯定会，我看你们这个样子，免费的还不检查，还有一点路费，是吧？那当然我是太了解了，我当然是不会去。那很多人就是这样，重病咨询跟我讲，他本来也没有疾病的症状，什么都没有，还在工作，快快乐乐。那一天那一趟检查出来，竟然被宣判怎么样？我已经是癌末患者，所以他回去就开始写遗嘱了。真的，很多人一听到就害怕了，这样的患者还不少，本来没有症状，我已经看过很多了，所以我就确定，根本如果会死，那些人不知道他转移过程中已经不知道多久了，可能都不止3-5年，结果就是一个免费检查被检查出来，注定他就要开始走上不一样的路，所以这些转移也不会死。那刚刚我们第一个片头一开始讲的那个西雅图，他也是转移啊，所以他是癌末患者啊。西医也宣判他只能活半年，结果他活到50几年了。我看你们以后要活这么久都有一点困难哦，是吧？所以有得癌肿瘤可能都活比你们久哦。所以生命的长短跟肿瘤是无关的。那如果转移会死，我们同样问医学界，到底转移范围面积要多大，一定会死？具体一点，但这个在医学界也没有答案，可见这个生死跟肿瘤的转移范围多广无关。好，我们继续来看下面。如果不死是因癌指数不够高，可是有人癌指数已上万，为什么还活着？而且也没有证据说指数要多高就必然会死，可见生死与癌指数高低无关。综上所述，可见癌肿瘤的有无、大小、多寡及癌指数的高低跟生死无关。好，这一条以前我还会稍微提，现在连提都不提，为什么？癌指数根本跟体伤无关，也跟热能无关，它只是一个数据拿来，简单讲就是恐吓大家的。在我看法，跟重阴结症一点关系也没有，跟体质也没有关系。我举一个例子，血压就好。你年轻的时候血压好，假设80、120，到了年纪大的时候，有时候就变90几，甚至高的就变成130、140，甚至150都有。但它只是一个你年纪大跟年纪轻的血压本来就不一样，哪有什么指数都从小到大都一致的？没有这样的，老有老的讯号，年轻有年轻的讯号。但医学界硬要规定说你超过多少就是疾病，就是高血压，就是要吃药。结果他们对这个指数常常也是变来变去的。那我在临床上也遇到很多患者，真的有时候好，他们说高了也许他高的一超过150了，低的也超过90，结果吃到都降下来，结果患者反而怎么样，人更不舒服，这样的案例也不少。那可见疾病跟这些指数又有什么关系呢？所以只要谈到指数，我都觉得怎么会医学发展出一个指数来呢？而这些指数跟疾病的症与状完全是无关的，所以这一条
我连谈都不想谈。所以我也看到很多癌指数高到几万的，他根本还是活着、啊。那你从几百几千就在谈，又有什么意义呢？好，所以从这里已经可以看得到，癌肿瘤的有无大小多寡，跟生死有没有关，完全无关啊。如果你们听懂了，我在论国的时候真听懂，你们根本不会害怕癌肿瘤，因为它只是一个检查出来的什么，一个异常形态，一个代表衰老败坏的一个现象而已，它根本跟疾病的症状无关。那疾病都无关了，跟你的生死又有什么关系？从这一点来看，如果你们真有智慧，那你们听完其实已经大部分都不会再去理会这个了。但是这一癌肿瘤这一堂本来就是不应该讲，它就是在讲衰老，那西医又把它塑造成这么恐怖的疾病，然后又说它是死亡第一，让大家来害怕。如果是死亡第一，好，你说这个肺癌到底是死因太大呢，死因转移呢，死因指数高呢，通通也不是。到最后你看会死的一定是热能不足，跟这些都无关的。所以以后西雅图这一个子宫癌的会不会死，会不会，也没有人不死的吧，那当然会死啊。那他死了你以后还会说他死于癌肿瘤吗？不会啊，怎么老了一定会死嘛，不要说死了然后就找一个癌肿瘤来说他死于癌肿瘤，很多没有癌肿瘤也会死啊。所以死与不死跟肿瘤又有什么关系呢？所以肿瘤是真的是彻底被筹划了，因为从原始点一路这样按下来就已经确定人体都在变化，外内都在变化，而长出这些也只不过一个衰老败坏现象。所以你只要年纪长活得够久，你早晚会得癌肿瘤，一定会修成正果，你放心。但修成正果绝对不要去了解，因为这个是你永远最大的秘密，你最大的秘密绝对不要透露给人家知道，你活快乐一点就好了，要不然给尤其给医生知道那就更不行了，问题就可多了啊！这是我最后的理解了。好，我们再来看下一段。其实癌肿瘤与癌指数同发白面皱一样，均属异常之果，并与所有其他异常之果一样，皆因体伤及热能不足所致，也就是伴随着生命衰老败坏过程中自然会产生的现象。所以癌肿瘤顶多只是提醒我们体内代谢变差了，不良生活习惯该改变罢了，并非疾病的症状，不可视同疾病，更非绝症。因此人绝非死于癌肿瘤或癌指数，就像人绝非死于发白面皱一样，最后皆因热能耗尽体力衰竭才走的。既然生死与癌肿瘤无关，而是与热能体力有关，所以研判重病患者病情好坏，不需参考癌肿瘤的变化或癌指数的高低，只需参考患者的体力变化即可。也就是当体力转佳，表示转危为安，步向坦途；当体力转弱，则表示趋向恶化，步入险境。再者，疾病之症状可感可见，因此身体有无疾病，病情有无好转，不需仪器检查，自己就可断定。然而不幸的是，病人在不知真相的情况下去做检查，而检查出来的癌肿瘤却不断地被夸大丑化成致命恶疾，甚至有些医师会用此来威胁恐吓病人，如果你不接受手术或化疗，癌肿瘤会迅速恶化，最多只能活几年、几个月，甚至几天等云云，让病人吓得半死，每天活在死亡的阴影下。这哪是找回健康的开始，根本就是噩梦的开始。事实上，癌肿瘤既不可怕，也不该被处理，
它只是像警报器一样，警报器响了，理所当然是要去灭火，而不是处理警报器。但我们的医学恰好相反，结果就可想而知了。目前癌肿瘤的诊断与治疗所用的断层扫描、穿刺、切片、手术、化疗、放疗等方法全都是破坏性的。比如一次断层扫描的辐射量是不同部位约略等于100到400张 X 光片。穿刺、切片检查又在伤口补上一刀，让癌肿瘤进一步恶化。而手术、化疗、放疗的破坏性、杀伤力更大，会使患者的热能严重消耗，体力瞬间变差，甚至让器官衰竭、死亡加速。即使侥幸挺过来，因身体已遭严重破坏，若不努力改变生活方式以改善热能不足及体伤，癌肿瘤很快就会复发扩散。这与把冰块敲碎，冰块暂时不见了，但温度不变仍会结冰，是同一道理。可见治病是要从因下手，不是从果下手。再说只要有生命就会有癌，而癌从细胞到肿瘤，就像有头就会有发，发会从黑到白一样，是难以避免的。所以癌肿瘤同白发一样，都是生命过程中不可切割的一部分。白发既然无需除掉，对癌肿瘤又何必痛下杀手而苦了自己呢？而且杀了又长，长了又杀，如此反复的重创身体后，只会死得更快。因此要延长生命，就要善待癌肿瘤。而善待癌肿瘤的方式，不是用刀割除、用药毒杀治到奄奄一息、痛不欲生，也不是不要进补想将它饿死，而是要在生活中落实温热性饮食、注重保暖、适当运动、充分休息及良好心态等保健方法，积极地把体力调整好，使自己活得有干劲、有动力，这样生命才有保障。好，这整段读下来已经很清楚了，告诉我们，如果你从检查开始，就开始怎么样，遭受这些检查的破坏，因为所有检查都是这样，只要跟癌肿瘤，这些断层扫描好了，你看辐射量是不同部位。你这个胸部大概100张 X 光片，越到腹部，那个断层扫描所照的辐射量就更大。而在西医他们也有这样哦研究的报告出来，说这样的辐射量足以致癌，所以你们根本不用怕找不到癌嘛，就多照几次不就得了吧？那花钱去辐射，这个是太不可思议，你们。都在谈哦，食品要不要辐射种种，但自己却花钱去制造这么大的辐射，真的是颠倒啊！我说真的颠倒。